什么是万佛朝宗？是个空，直接一发入魂，轻松简单秒掉了这个 boss。 什么是如来神掌？哎，没错，就是达到终极状态情况下，我们的这个神掌越来越大，这就是我们的如来神掌。我的天哪，你这少奇四个空空给我站好了！大家一定要记住，不是四个坤坤，是四个空空，不是空空是坤坤，不是坤坤是空空，这差点就把我的脑壳给转晕了。接下来四个空空开始报数，一、二、三。好，既然都到齐了，那接下来就是我们四个空空的表演时刻了。哎，下面的空空赶紧蓄力搞快点儿，我们要开始表演啦！来了，老豆。好嘞，既然到齐了，接下来就让那个金面猴王尝试一下四个空空的万佛朝宗加如来神掌到底是什么样的体验。哎呀，哇，那个乖乖，那感觉真的是那个通心凉，心肺要一下就没有了，刺激！好了，接下来的话，哎，咋只有我一个了？其他都跑哪里去了？赶紧来呀，赶紧过来呀，这才对嘛！好了，接下来我们再让这个远古巨人来尝试一下，什么叫做真正的万佛朝宗？哎呦，这感觉，说实话，我真的是无法用言语来形容了。小人们，你们知道用什么来形容呢？至于接下来的话，我们从来没有遇到这个 boss， 好了，今天有幸遇到了，一定得让他享受享受什么叫做真正的万佛朝宗。没错，就是这个守护甲虫王。好了，兄弟们进来之后有了蓄力，直接给我打，先把他跟糊涂给打掉。好了，打掉糊涂之后再蓄力继续打。哎，没有这个蓄力了哈，我们来到这里说，哎，哪个掉下去了？好，没事，起来之后，兄弟们再继续打，直接给我用力打就行了。这家伙皮糙肉厚哈，最后还是轻轻松松被我们给消灭了，同时也获得一个赐福手杖的成就。哎，这感觉还真不错嘞！啊，真香！紧接着把那个 boss 给秒掉之后，没想到在这里遇到一把加强的神器死力法杖。那接下来兄弟们开启召唤仪式。哎呀，召唤了这么久，终于出来了一个大骷髅军嘞！那接下来咱们直接进去，哎，火山杀手这玩意儿还有点扛不住哈，可以躲过来躲过去的，是有点扛不住的。但是我担心的就是待会儿我们不能把它给秒掉。哎，果然没秒掉。不过好在这时候我们召唤出了大的骷髅军有几个哈，来，直接兄弟们给我砍他就行了，朝着火山杀手砍，然后我们直接朝他踢就可以了，就是这样，还是非常给力的嘛。最后直接把那个骷髅火山杀手给搞定了。不过接下来咱们就非常幸运，因为我们遇见了传说中的导师。既然遇见了，加强了技能之后，兄弟们咱们也别客气哈，直接看到那个大王级钢铁海盗，咱们就是一个虚拟万佛朝宗打就是啦。当然说实话，我感觉我们的万佛朝宗肯定秒不掉他的。秒不掉没关系，因为我还有死力法杖。接下来兄弟们开启召唤仪式，召唤出我们的骷髅大军，直接干那个大王级钢铁海盗就可以了。最后啦，经过我们骷髅巨团的取哦，大王级钢铁海盗多次罩不住，直接被我们给秒了。喂呀，我们那个骷髅巨团真的是太帅气了哇，召唤出这么多的大骷髅王啊。试问兄弟们，你们在玩死力法杖的时候召唤最多的骷髅王是几个啦？我好像是七个。